2012年 Paper One 的第11题 In a geometric progression 我们现在有个 GP geometric progression 我们现在有个 GP 它的 first term 是 A is first term common ratio is R 然后呢 given that the third term 第三个 term exceed the second term by 12A Find the value of R 的，要我们找 R 的等于什么？OK，那我们先根据这个题目呢，写出一个 equation 先。它告诉我们的 third term 第三个 term exceed 是多过第二个 term by 12A，意思我的 T3 减掉 T2 就是 12A 了。OK，因为第三个比第二个多嘛，你用第三个减第。二个就会等于12A。好，既然它是一个 GP GP 的这一个 terms 的 formula 是什么呢？假设我们有个 GP 的话，我们的 Tn 的 formula 是等于 a 乘上 r 的 power n 减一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利用这个公式呢，来解决这个题目里面要我们找的 r 的。OK，好，首先 T3 就是把这个 n 等于3带进来嘛，OK，那么 T3 会等于什么呢？我们来看，T3 就是把 n 等于3带进来，a 跟 r 我都不知道，但是这个 n 我们知道是3减1，对不对？所以3减1会等于什么？2，所以 T3 呢就是等于 ar square。那么 T2 呢，就是带 n 等于2进去嘛，OK，a 乘上 r power 2减1就会等于什么？a 乘上 r 的。OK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这个两个结果T3 等于 AR square 减掉 T2 等于 A 乘上 R 会等于 12A。那么呢，我们发现到，这个两个 A 是 common factor，我们把这个 A 抽取出来，等于 12A。那么我们发现到左边跟右边各有一个 A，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 A 怎么样，也减掉。OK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会得到一个这样子的 equation，r square 减 r 等于12。那么这个是一个 quadratic equation 吗？我们要 solve 它的话，我们一定要确保等于的右边是零所以把这个加12搬过来边，减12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做一个十字交乘法做一个十字架 factorization，r square 就等于 r 的乘 r。12呢，我们有4乘3，有6乘2，但是因为我们中间要得到一个 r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用4跟 3，OK，减 r 的话就是减4加 3，所以呢，我的 r 减4等于0，或者 r 加3等于0，所以这题要我们找到 r 呢，一个是4，一个是 negative 3。